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甜歌曾经是上个世纪八九十年代非常流行的音乐类型，在华语乐坛有着不可磨灭的存在意义，也诞生了很多著名的甜歌手。要论人美歌甜，杨钰莹一直是个绕不开的名字，而且她已经将甜歌演绎到了登峰造极的地位。可是我不能忘记你的笑脸，想想长长的路，擦擦脚下的鞋，不管明天什么季节。杨钰莹早期的许多代表作都是甜歌，却又不同于台湾甜歌的九郎情歌风格，有着十分鲜明的个人特色，与她的形象气质一样，都充满了纯真美好、清新甜美。而这首《我不想说》就是其中最著名的一首了。一样的路，一样的鞋，我不能没有你的世界。一样的天，杨钰莹的这首《弯弯的月亮》也曾红极一时，时至今日仍然被奉为经典。而如今四十多岁的杨钰莹，一身大红裙显得俏皮可爱，看上去就像十八岁的少女一样，再加上这首优美的歌曲，真是甜到心坎里了。我的心这首《风含情，水含笑》也是杨钰莹的一首原创歌曲。歌曲以悠扬的旋律、舒展的节奏，描绘出波光水影中一幅美妙的画图。小阿妹驾着小船去迎接凯旋而归的心上人，而杨钰莹在演唱时一身淡蓝色长裙美艳动人，坐着小船缓缓而过，温柔细腻的演唱真是令人心情激动，久久不能平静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，就让我们听着这首歌结束我们今天的节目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水含笑。